你用你独特的幽默让我懂了才去感受。说把痛当爱来享受，别以为不痛。你用你滚烫的承诺让我懂了才去难过。说把梦当爱来守候，没以为这是必要的经过。若你真的有想过，你就不会这样的离开我，让一切坠落。还是说我应该要为此感动？若你真的有想过，你就不会这样的伤害我，让一切归咎，还是因为你太爱我。